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Vic， 我们开始吧。我们开始吧。好，我们今天很久没有一起来拍片了，陈新来，他的车子今天有一个小状况，就是他跟我说他的喇叭声音出不来，所以我们等一下会花一点时间，好去拆这个前盾，好把这个前盾拆下来，就可以看到喇叭。我们去看一下喇叭发生什么事情。对，因为他现在喇叭声音出不来，来按一下，我们来按一下，对，测试一下，来你按。好，有没有听到？就是这个声音。那所以往往会有这个声音的状况，就是喇叭可能被挤压到，那有可能就是喇叭可能出问题，或者是接触不好等等一些。不管怎样，等一下我们就拆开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先拆前盾。我以为要下单 H 壳。不用，一般来讲应该是拆盾牌，看一下就好了。今天由陈新操刀啊。好了，他先帮我拆前盾而已。等一下就好，会不会拆？其实是对，往下，对，好，就是这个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样的问题。一般来讲，有可能是被挤压到啦。啊，来，你拿着吧。OK。是有歪掉啦，对。好，有点声音。好，然后这时候我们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把喇叭拆下来，我们拿那个梅花扳手，好，我们去把梅花这边有一颗。不好施工，是因为你这里好像有被挤压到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还是我之前你之前有车祸吧？撞到还是怎样吧？哦，不好拆。那我们换个工具。换个工具。对，尽量就是不要拆到 H 壳啦，想办法。紧哦。对，但是就是不好拆卸。因为它的位置很尴尬，对。那我们稍微松移开，剩下的就是可以用手转。我们主要目的是要先确认它喇叭是出了什么问题，有时候是被挤压到嘛，有时候是后面那颗螺丝出问题了。喇叭后面有一颗很小的螺丝。就是这一颗，好，这一颗我们可以稍微的去调整一下，看是不是比较好一点。有时候是有机会可以救回来。对，那我们会稍微转一下，好，放松一点。对不对？对。好，调整这颗螺丝。因为你这颗螺丝可能太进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造成它的共膜，对不对？没有办法震动。所以我们把它稍微松开一下，然后这边等一下有一颗螺丝，我们要把它转回去，那这样才可以固定住。对，那这样子这颗喇叭就是怎样？好啦。没有坏掉啊。原来。对啊，就这么简单，省一笔钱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跟各位讲，你喇叭如果突然声音出不来的时候，不用太担心。对，你就去转这颗螺丝，好，你把它转出来一点，然后往后呢，稍微去把它固定回去，这样子。对。所以就是很简单啦，没有很难。这固定要不好做，当然还是要用一下。所以这就省一笔钱啦。
喇叭维修就是这样子。其实这种东西不容易坏，对。但是有些人就是会怎样，当瓦解的喝啊。哦，没有，我是有帮你叫一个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有。对啊，没有拆封，我都可以怎样？还可以退嘛。对。所以就这样子，然后呢，来测试一下。来拿，测试一下，出来了。对。对。好啊，那所以我们就锁回去。锁回去。对，所以今天就是废片。可是至少让大家知道那颗螺丝的功能。对，没有错。很多人都会忽略这个点，然后就会想要换。其实说真的，你只要去调整这颗螺丝就好了。所以一般来讲，当你发生你的喇叭是有这样子的状况，对不对？你就只要怎样去调整这颗螺丝就好了，很简单。学到一招了哈。所以车子其实没有问题啦。然后呢，就只要把它调整一下，用一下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稍微把角度。等一下看是不是会 K 到你的壳哦，你都拍太出来，它可能对。有小孩子的声音就是我儿子在叫，开心啊！他刚刚跌倒了。他刚刚怎么跌倒了？好，完工。对，然后我们把那个盾牌。小盾牌装回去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是不会 K 到的。你看，对，是不会 K 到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了，完工，简单。所以最后我们再测试一下。所以响亮，有比较响、大声的哈。对啊。声音比较好了，刚刚是包的，闷的，对啊，如果不够的话，对，再去调那一颗螺丝，调到你要的就可以了。所以喇叭是不容易坏掉的东西，对，后面那一颗螺丝调整一下就好了。好啊，今天的废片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好了，我们全部用完了，然后没有问题了，没有问题。那你车子最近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问题啊。要不要改大点？怎么改？改引擎？不要。下面很多人有时候开直播都怂恿拱你63高。我是有帮你留一个曲轴啊，特殊曲轴，对我配置的，但是没有啦，不要改啦。对，这台车那么好，就好好骑。好啦，那曾经有什么样的状况再跟我们讲，我们陆陆续续一样还是会maintain他的车子这样子。好了，就这样子啊，拜拜。